很久很久以前，地球上有着温暖湿润的气候和茂密繁盛的植被，无数的恐龙在这里自由地繁衍生息，逐渐形成了繁荣热闹的恐龙世界。但是，一位神秘的博士潜入了恐龙世界，他的目的是……所有的恐龙都是属于本宝宝的。所以，你们这次的任务是马上前往恐龙世界，守护所有恐龙。啊，太棒啦！哦，超星特工守护恐龙，出发！变形牢笼。吃不到，吃不到哦！小笼包来追我呀，追上我，我就给你吃。哎呀！哦，小笼包好棒！有紧急情况，大家赶紧来基地集合。明白。不好了，我们博士正在捕捉一只犹他盗龙。犹他盗龙的第二指十分锋利，坏坏博士抓它，难道是？不行，我们得赶紧救出犹他盗龙。超星特工守护恐龙。我爱啊！犹他盗龙的第二只爪怎么会像镰刀似的那么锋利啊？嘿，这正是我想要好好研究的。本宝宝宣布，你是属于我的了！才不是呢！犹他盗龙是属于恐龙世界的。犹他盗龙，别着急，我们马上救你出来。嘿嘿，来的正是时候。笨笨按计划行事。遵命，坏坏博士。快溜！别跑！嘿嘿嘿嘿嘿，就是这里啦！
坏博士，快放了犹他盗龙！嘿嘿嘿嘿嘿！哎呀，笨笨，你怎么坏掉了？哎，笨笨，你快起来啊！好机会，小笼包，我们快追上去！5、4、3、2、1，这是什么东西啊？这是我专门为你们准备的变形牢笼，你们还是留在这里好好享受阳光浴吧！可恶！猪猪侠，我们快找小飞帮忙吧。开启远程协助模式。小飞，我们被坏坏博士关在这个变形牢笼里了，你快帮帮我们吧！没问题。根据分析，这个变形牢笼其实是由形状记忆合金制成的巨型弹簧。弹簧我知道，就是用力压下去就收缩，但放开后又会恢复原状的一种零件。但形状记忆合金，正如弹簧用力压下是一种形状，放开又是另一种形状。形状记忆合金的变形主要由温度来控制。形状记忆合金在外力作用下会产生变形，当把外力去掉，在一定的温度条件下，又能恢复原来的形状。每一种形状记忆合金都有一个转变温度。幸运的是，坏坏博士这次使用的形状记忆弹簧是用于控制浴室水温或暖气阀门的那一种，对温度的要求比较简单。它只要达到热水的温度就会伸长，而当它降回冷水的温度又会恢复原状。像这样炎热干旱的沙漠环境，只需要10秒钟左右就能让埋在下方的形状记忆弹簧发生变形。这么说，只要能让变形牢笼的温度降下来，我们就能出去喽。没错，远程协助到此结束，你们加油吧！阿五，我们赶紧去找可以降温的地方吧。快看，那里有水！成功了！阿五，小笼包，我们继续追。坏坏博士，别想带走犹他盗龙！可恶，你们怎么出来的？不就是形状记忆合金嘛，根本关不住我们。看来我只能动粗了，百变魔方！嘿，哈哈哈哈哈！呀吼！嘿嘿，弓箭手笨笨，放箭！这也太热了吧！小笼包，我们上！嘿嘿嘿！哎呀！怎么会这样啊？当然是因为这也是形状记忆合金啊！哈哈哈哈哈哈！哈哈哈哈哈哈！
只霸王龙。是。翻吧！趁现在，快跑！哎呀，爸爸！哎呀，你怎么笨手笨脚的？还磨蹭什么？快追！哦，遵命。哎呀，我们总算安全了。接下来只要带小笼包回到水边，就能取下变形剑了。可是犹他盗龙还没救回来，万一坏坏博士还有其他的变形道具怎么办？我有办法了。这样，那样，就这样。好主意！那我们赶紧按计划行动吧。可恶，他们跑到哪里去了？小笼包啊，你快起来呀！找到了！嘿嘿，小笼包，再不起来就要被抓住了！哎呀，哈哈，霸王龙是我的喽！3、2、1、0！怎么会这样？哈哈，坏博士，这叫以其人之道还治其人之身。哈哈哈，你们就留在这儿享受阳光浴吧，我们要去救犹他盗龙喽！可恶的猪猪侠，赶紧把门把我放了！哈哈，犹他盗龙，恭喜你自由啦！有话好好说。哎呀，本宝宝下次一定会成功的。花样滑冰。阿姆，不好了！哎呀！阿武，我们得赶紧去帮小笼包才行。他不小心踩到了一块滚动的大石头，现在非常危险。可我看他不像是需要帮忙的样子啊！怎么会呢？他之前明明就快摔倒了。小笼包的尾巴是天然的平衡器。看来他早就学会用尾巴来掌握平衡了。哎呀，害我白担心一场。有紧急情况，大家赶紧集合。明白。不好了，坏坏博士正在抓一只冰棘龙。冰棘龙的头上长着一把梳子状的头冠，坏坏博士抓它，难道是要？不行，我们得赶紧阻止坏坏博士。超星特工，守护恐龙。我爱啊！我终于抓到极地猎手冰淇淋了！我宣布，你是属于本宝宝的啦！
破坏博士，要是猪猪侠他们又来捣乱怎么办？你说什么呢？我怎么会怕猪猪侠？坏坏博士，快把冰棘龙放了，它是属于恐龙世界的。哼，这一次你们休想得逞！看我的！嘿嘿，哈哈哈哈哈！傀儡魔方！啊，不好！冰棘龙被坏坏博士控制了。啊，什么冰激龙啊？它现在已经是我的雪橇龙啦！哈哈哈哈哈哈！奔跑吧，雪橇龙！坏坏博士居然让冰激龙给他拉车。他有冰棘龙，我们也有小笼包。哎，小笼包，快追呀！喂呀！就你们这能耐，就别想追上来了！可恶啊！猪猪侠，我们还是找小飞帮忙吧。开启远程协助模式。小飞，坏坏博士控制了冰棘龙，冰棘龙像雪橇一样拉着他们快速逃跑了。但我们在冰面上却跑不快，你快帮帮我们吧。没问题。根据分析，冰棘龙的脚上有一层防滑角质层，所以即使在冰面上，也能像在陆地一样快速奔跑。你们要想在冰面上追上它们，可以使用冰鞋。冰鞋？冰鞋是在鞋靴底下装上冰刀，专门用来滑冰的鞋子。冰刀与冰面的接触面积很小，因此在冰上滑行时，会对接触到的冰面产生很大的压强，使冰的熔点降低，迅速融化成水。这一层水可以起到润滑作用，减小冰刀与冰面之间的摩擦，从而大大增加你们在冰面上滑行的速度。那还等什么？小飞，赶紧给我们传送冰鞋吧！好了，远程协助到此结束，你们加油吧！等等，我忘了一件重要的事情，我们不会滑冰啊！哎呀！什么？啊，看来不会滑冰的只有你。小笼包可是很有滑冰的天分的，因为它的尾巴就是天然的平衡器。小笼包，等等我呀！这样也不错。坏坏博士，我们来喽！坏坏博士，站住！猪猪侠，你们怎么这么快就追上来了？因为我们有冰鞋，下面的冰刀可以帮助我们在冰面上快速滑行。原来你们是利用水渍做润滑剂来加速滑行的。嘿嘿，雪橇龙，那就给他们多制造一些水吧。这下你们可以滑个够啦！哈哈哈哈哈哈！
地上的水渍太多，太滑了。难道我们就这么看着慧慧博士把冰淇龙带走吗？不行，我就算用爬的，也要救出冰激龙。对了，我们干脆爬着滑过去好了。现在猪猪侠他们一定追不上来啦！慧慧博士，你说谁追不上来呀？多亏你弄的这些水渍，现在的冰面变得更滑了，我们能更快地追上你了。猪猪侠，我不会让你得逞的！可恶的猪猪侠！慧慧博士，快把冰激龙放了，你是跑不掉的。哼！猪猪侠，冰淇龙跑得太快了，我们很难追上慧慧博士，所以我们必须想一个聪明的办法。有办法了，小笼包，前面有2条路，我们走右边那条路。那个难缠的猪猪侠呢？被我甩掉了啊！哈哈哈！我真不愧是个天才。嗨，天才，我在这里，惊不惊喜？不是吧？哎呀！哎呀！太好啦，冰激龙，你终于恢复自由啦！糟了，笨笨，快跑！是慧慧博士。小笼包和冰激龙一起滑冰，玩得很开心嘛。小笼包是滑冰，冰淇龙却是直接在冰面上奔跑，他们都好厉害啊！哎呦！可恶！本宝宝下次一定会成功的。下次我们超星特工也会阻止你的。恐龙比武。笨笨，快点！再快点！笨笨，快跑！慧慧博士，前面没有路了。慧慧博士，你们无处可逃了，乖乖的变成星星吧！不要过来！原来只是个梦。可恶的超星特工，为什么我就连做梦都要被你们打飞变成星星啊？不行，我一定也要让猪猪侠他们尝尝当星星的滋味儿。嘿嘿嘿，我好像找到了一个好帮手了！哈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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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哈！哎呀，快停下！快停下！猪猪侠，你们吵什么？哇！快闪开！滑板失控啦！别过来！有紧急情况，大家赶紧集合。明白。
据说孔守龙身体笨重，行动缓慢，所以非常胆小。我想他现在一定是吓坏了，我们得赶紧阻止坏坏博士。超星特工，守护恐龙！哎，哇呀！瞧瞧这修长又结实、充满了力量的手臂，这正是我需要的。哎，孔守龙，本宝宝宣布，坏坏博士，快把孔守龙放了，它是属于恐龙世界的。嘿嘿嘿嘿，猪猪侠，你们终于来了！傀儡魔风，嘿嘿嘿。哈哈哈哈哈哈！嘿！糟了，孔守龙被坏坏博士控制了！哈哈哈哈哈哈！什么孔守龙？它是本宝宝专为你们打造的铁拳龙。铁拳龙，让这些家伙尝尝当猩猩的滋味吧！孔守龙，快醒醒！我们可是来救你的。被控制的恐龙是叫不醒的，猪猪侠，快躲开！哇呀！哇！哎呀！我们一定会回来救孔守龙的。哼，我等你们，那样我就能把你们多打飞几次啦！哈哈哈哈！哎呀，哎呀！没想到被控制后的孔守龙拳头这么厉害。我们还是找小贝帮忙吧。开启远程协助模式。小飞，坏坏博士控制了孔守龙，还让他的拳头变得非常厉害，我们该怎么办呢？稍等，让我分析一下。根据分析，孔守龙原本就有着接近3米长的巨大手臂，再加上坏坏博士专门为他量身打造的拳套，让他的力量变得更大。正面对抗你们毫无胜算，最好通过改变力的方向躲过他的攻击。力的方向，力的方向是力的组成要素之一，一旦改变，就会影响力的作用效果。就像早上失控的滑板，地上的书堆，只不过让轮子的方向发生了小小的改变，最终却让阿五躲过了巨大的撞击。我明白了，这不就是太极拳里的4两拨千斤吗？只要避实就虚，顺势借力，就能以小力胜大力。没错，远程协助到此结束，你们加油吧！
既然有办法了，那就马上出发吧。等等，我和你都不是空手龙的对手，得先训练一个更厉害的徒弟才行。坏坏博士，前面没路了。这不是问题。铁拳龙，不愧是铁拳龙，实在太厉害了！坏坏博士，站住！坏坏博士，你跑不了了。看来星星们又想回到天上了，来找我们帮忙了！哈哈哈哈哈哈！坏坏博士，这次我们不怕你的铁拳龙。哼，放马过来吧，铁拳龙，让他们好好见识一下你的神龙18拳！铁拳龙，强龙入海！小笼包，霸王摆尾！铁拳龙，飞龙在天！小笼包，顺手牵羊！神龙摆尾，顺水推舟！神龙吐水，乘风使舵！龙游九天，风卷残云！哈哈哈！坏坏博士，没想到吧？这叫4两拨千斤，通过改变力的方向，就能化解空手龙的铁拳。我看空手龙也累了，你还是认输吧。空手龙会累，但是铁拳龙不会。铁拳龙，把你的力量全部都释放出来吧！哎呀！这些别说改变拳头方向了，只要碰到小笼包都会受伤的。这样下去，空手龙自己的身体也会吃不消的。哈哈哈哈哈！这下你们没招了吧？怎么办？怎么办？怎么办呢？哎呀！有了！小笼包，还记得早上的事吗？不能改变拳头方向，那就改变他整个身体的方向。可恶！本宝宝下次一定会成功的。哎呦！没想到这双强大的手臂竟然这么温暖。谁说不是呢？恐龙排气扇。小笼包，你来的正好，可以帮我扫地吗？这样，没问题。我就知道你是个扫地小天才。就是这样，再快点，再快点，再快点！
有紧急情况，大家赶紧来基地集合。明白。不好了，坏坏博士正在捕捉一只中国鸟笼。看来又到我们超星特工出动的时候了。超星特工守护恐龙。哇呀！坏坏博士，我们终于抓到这只鸟了。笨笨，我再说一遍，中国鸟笼不是鸟，是恐龙。虽然作为恐龙和鸟类之间的过渡物种，它的确很像鸟类，但这绝对影响不了身为专业人士的我的判断。哇，不愧是坏坏博士！嘿嘿嘿，本宝宝宣布，你是属于我的啦！哈哈哈哈！胡说！中国鸟笼是属于恐龙世界的。嘿嘿嘿嘿，笨笨，猪猪侠他们到了，快走！坏坏博士，站住！哎呀，我们无处可逃啦！笨笨，我们快去山洞里躲一躲吧！中国鸟笼，别担心，我们一定会救回你的。坏坏博士，你是逃不掉的，赶紧把中国鸟笼给放了。嘿嘿嘿嘿嘿，谁说本宝宝是在逃？看我的百变魔方！嘿，嘿嘿，嘿嘿嘿嘿嘿嘿嘿，嘿！这次就让你们尝尝本宝宝最新发明的呛呛烟雾弹。是炸弹，赶紧趴下！怎么样啊？快往没烟的地方跑！看你们往哪里跑！你们还是留在这里，好好享受我的呛呛烟雾弹吧！可恶，我们中计了！我们快找出口！出口在那儿。可恶，只是条小石缝啊！我们还是快找小贝帮忙吧。开启远程协助模式。
是用呛呛烟雾将我们困在了山洞里。快帮帮我们吧！分析结果表明，山洞里空气流通不畅，所以烟雾才不容易散去。你们可以利用空气对流，让新鲜空气进来，替换掉这些烟雾。空气对流？空气对流是一种空气流动现象，在自然界，变热的空气会上升，变冷的空气会下降，这样会形成压力差，使得空气不断的循环上升或下降，从而形成了空气流动。最常见的刮风现象就是典型的空气对流。可我试过了用手扇风，想将烟雾从石缝这里吹出去，却根本不管用。那是因为你扇出的风太小了，没能形成足够的压力差，引起空气流动。山洞里环境比较密闭，你们最好先找到出气口和入气口，然后利用大风制造压力差，从而从入气口吸入新鲜空气，同时从出气口排出污浊的空气，这样才能达到良好的通风换气的效果。山洞有出口，洞里还有不少石缝，出气口和入气口应该不成问题。关键是哪来的大风啊？你们可以参考生活中常见的排气扇，当风叶转起来时，强制性的制造往外吹的风，从而形成压力差，产生空气对流，于是污浊的空气就会被排出去，而新鲜空气则源源不断的填充进来。好了，远程协助到此结束，你们加油吧！制造大风，该怎么制造呢？当然是让小笼包来制造啦！就像早上一样。让我们来制造恐龙排气扇吧！启动吧，恐龙排气扇！快看，小笼包带起的风将烟雾吹走了，新鲜空气真的被吸进来了。我们成功了！我们趁现在快去追坏坏博士他们。坏坏博士，猪猪侠他们被呛呛烟雾困住，这回肯定不会再追来了。这一次胜利是属于本宝宝的。不好意思，让你们失望了。小笼包干得漂亮！中国鸟笼，你自由了。可恶的猪猪侠，一定是刚才的呛呛烟雾弹还不够多。笨笨，给我把整个山洞都填满烟雾，我要把中国鸟笼夺回来。哎呀，没用的！自制的超级无敌炫酷的恐龙排气扇。小笼包，你的树皮枫叶呢？也就是说，你们现在没有办法了是吧？哈哈哈哈哈哈！笨笨，给我上！怎么办？怎么办？这下该怎么办呢？是恐龙枫叶！赶紧启动吧，最完美的恐龙排气扇！可恶，没想到他们还有这招，本宝宝下次一定会成功的。我们成功了！去吧，中国鸟笼，自由的飞翔吧！
中国鸟笼只会利用风滑翔，根本不会飞啦。啊，突破狂风。哈哈，阿五，一看你的赛车就没有冠军的样子，这次我赢定了。哼，那就试试看。哼，我是不会认输的。冲啊，加油！冲啊！加油！啊，加油啊，冠军猪猪号！哎呀！我想，这就叫做中看不中用吧。不行，我们再比一次。有紧急情况，大家赶紧来基地集合。明白。不好了，坏坏博士正在捕捉一只风神翼龙。风神翼龙是已知最大的飞行动物，坏坏博士该不会……不行不行，我们得赶紧救出风神翼龙。超星特工守护恐龙。我爱啊！哇哦！瞧瞧这巨大的双翼，帮我扇飞那几只烦人的大苍蝇，肯定不成问题。本宝宝宣布，风神翼龙，你是我的啦！哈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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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哈！坏坏博士，快把风神翼龙放了，它是属于恐龙世界的。嘿嘿嘿嘿，烦人的大苍蝇出现了，傀儡魔方，哎，嘿嘿嘿，哈哈哈哈哈哈，嘿！不好，风神翼龙被坏坏博士控制了。风神翼龙？不，它现在是真正的神龙，控制风的风神龙。风神翼龙，我们这就来帮你解除控制。嘿，给我扇飞他们吧，风神龙！坚持住啊！
博士，你太厉害了！有了风神龙，我们再也不怕猪猪侠他们了。嘿嘿，那当然，谁让本宝宝是全宇宙最聪明的科学家呢？哈哈哈哈哈哈！哎呀，可恶！风神翼龙的翅膀也太厉害了吧！我们还是赶紧找小飞帮忙吧。开启远程协助模式。小飞，坏坏博士控制了风神翼龙，让它刮起了大风，我们根本没法靠近，这可怎么办呢？请稍等，我先调查一下。根据分析，风神翼龙是一只最大的飞行动物，翅膀展开后可超过11米长。而坏坏博士正是对这双巨大的翅膀进行了进一步的强化，使它刮出超级狂风。如果想要接近它，你们可以利用流线型的物体来克服狂风。流线型。流线型是指表面圆滑、线条流畅的物体外部形状。这种形状没有大的起伏和坚硬的棱角，因此在空气中或水中拼动时，所受的阻力是最小的。啊，怪不得我的赛车会输呢，原来是因为它的外形不符合流线型。我知道了，在日常生活中，飞机、潜艇还有汽车这些交通工具都是流线型的外形。下次我用回流线型的车子一定能赢。没错，好了，远程协助到此结束，你们加油吧。那我们马上用流线型的物体去救风神翼龙吧。猪猪侠他们肯定不敢再追上来了。坏坏博士，小走，快把风神翼龙放了。这是烦人的家伙！风神龙，给我把他们吹得远远的，让他们再也回不来。大家躲好，小笼包压低身体，保持流线型。流线型果然有用。可恶！你们居然利用流线型来对付风神龙的狂风！坏坏博士，这可怎么办啊？他们马上就要过来了。嘿嘿，别担心。据我所知，流线型的确可以化解正面阻力，但是如果阻力来自侧面，流线型也没用。风神龙从他们的侧面发起攻击。风神龙，给我把他们刮飞为止！快转移，保持流线型向前。小笼包，快面向风神翼龙！不行，再这样下去，等我们彻底没力气了，肯定还会被刮飞的。风神龙继续移动，他们就快坚持不住啦！对了，风神翼龙是跟着我们移动的，那么我们为什么不利用这一点，让它把风刮到别的地方呢？比如说坏坏博士的方向。好主意！别光顾着说话，快移动，移动！就是这样，风神龙，别停下！小笼包，把风神翼龙引到博士那里去。博士，不太对劲啊，他们好像离我们越来越近了。这是什么？嘿嘿，坏坏博士，你好好享受一下吧。
是什么？等一下！宝宝下次一定会成功的。再见喽，坏坏博士。恭喜你呀，风神一楼，你终于自由了。哇，简直像一架飞机一样，不愧是最大的飞行动物——风神翼龙。奇妙的世界。